都去买吧，起早都买来了。有洗衣机实在不行了吗？那是不一样的，姐妹们，我今年已经30了，恁都知道俺又有个2胎，但是自从有了俺这个四目陈之后，我的手就不能见凉水。你说平常要是发锅或者是刷洗还可以，但是每次洗衣裳的时候你就得大量的用凉水，所以说这个手只要一见凉水就咕噜疼。我就想买个全自动洗衣机，然后冬天是这种半自动的，就夏天是。现在就是啥问题吧？书本说的意思是有个半自动的，不想再浪费那个钱买全自动的。俺公公的意思是安上全自动水机会更浪费水。如果说安上，他就给俺分表啥水表，就不敢交这个水费了。但是我今儿个咋都得，就是说这想那想，我就得买过来，要不然。你咱妈搁这站着嘞，妈你搁站着，他会给他分水表不？这干活了，我给你拿完。试一把，一年能进10多少？不会的，老婆，你该买一把去。你买了把以后，这是啥整废表啊？能10多能费多少呗？这不就这1俩月不？天冷的时候，夏天又不使这，是吧？你该去吧去，买一把。我昨天晚上都想好了，就是你不叫买，我也得买。咱爸就是说给咱分水表，我也得买，因为恁手不疼，洗衣裳还都是我只要一按水，我的骨头就疼。我都没年纪大了。走，赶紧买。所以我今个先去看看去。大卡不差都拿下了。你也跟着去吧？我不去了，你去吧。你这买了吧？那有钱你拿点。拿点呗。你买那许了，他也不会给你拿俩回家就挨吵吧。走。咱还得自己买。走。刚才来到了卖电器的老窝里，我的天，啥都有。那你说我这边看。你要这会结婚陪送家具，搁这个一家人够齐啊。就搁这家先看看吧。你先从里边看一眼，有差不多的我再下一。他睡着了，要不然都该醒了。10公斤，一个12公斤。肯定要大了啊。这个是。这个10个。这是多大？要这个吧。错，100多。你能10坠木这上面就给你粘上点了。对。啊！你看那儿一脸便秘脸，吃鸡蛋吃多了光有。知道人家吃的是水果和糖。我跟你说，你几个是，我认识你年，唯一一次那爽快买东西的。爽快不吧？爽快。你不买咱买啥？你不吃饭咱立马吃去。对，就是以前买啥东西都得商量多长时间，然后还弄不成事，结果今个到这个看成了。你这个当不了事，都解放生了，都做成事，一样来这边一晾，省了这个洗上那个饭样了。做生日，对，我就想的，就算是花个1000把块钱，我最起码我的手不疼了。还有咱爸说那个，费的事，我真生气。说实话，你说你等会儿他叫他给你抬来了，太贵才不是。昨天一说买洗衣机，他直接说一个买了洗衣机，那个水表都跟他分开，都不跟他涨水费了。其实咱一年才是200块钱的水费一年。老天爷，好像我不进那个家，那就不吃水一样。直接叫人收回来给安去了，怎么？咱自己都会安。那自己安，还收拾样点事哪里？这搁这开始再洗衣裳都不收拾了，那里放都起来了吗？放的不小嘞。他这是能洗多少斤？24斤是不？12公斤。12公斤，最大的缸的了。不是说你非得使满，就是洗衣服样子放满，有这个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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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边小你小件的就放这一点。你不用交给他，那时候咱结婚时候你忘了他说的，咱妈要求的，别配送这全自动的，他不会使。那个半自动的。不会使这样。给咱们搁哪去？把那个老的挪出来，先搁一边。其实你应该找2个地方搁，那个老的它能夏天使，你还能再把这个再挪出来，是不？看那正好，专门为他设计的。那我这差不多。先把你这身衣裳脱了，先试试马力吧。啊？